杨丽花本名登谢启，头版宣稿还是正牌期。歌子戏国保演员杨丽花夫婿名医洪文栋上月传出过世消息，享寿80岁。由于过去已有传闻两人今年闹婚变，不过今日杨丽花以本名刊出致丧后谢文，看似宣告两人并未离婚，自己还是正牌妻的身份。杨丽花今日以本名林丽花在《工商时报》头版登出启事，写道：先夫洪公文栋夫君之丧，谨遵遗愿，不办公祭，一切从简。不过该谢文刻意未在四大报刊登，仅在《工商时报》露出，显见致丧确实低调。